我要跟各位大家介绍的是一个动物转世做人的公案。在美国有一个人类学家叫做马里奥博士，他通过催眠来发现到好几个病例，前世原来是动物转世而来的。比如说有一位30岁的男子有一个心理毛病，就是总觉得很孤独、很寂寞、很空虚。他为了能够解除这个烦闷呢，就整天去找一些朋友，跟着朋友大吃大喝啊，最后导致于他的体重过重了。有这么一个毛病在，大家都觉得很遗憾，他心里也很烦恼，自己都不能控制自己，所以他就去找这个马里奥博士，给他催眠，看看能不能治疗。结果催眠了以后啊，发现原来前身自己是一条海豚啊。这一条海豚呢，是跟一群海豚一起生活的，在大海里面自由自在。这一只海豚呢，在那一群海豚里面，可以说是最聪明的、最有智慧的海豚。结果有一天这一群海豚正在海里面找食物啊。这一只最聪明的海豚呢，警觉性很高，它就突然发现到远方有一群杀人鲸。杀人鲸是海豚的天敌，正在向这一群海豚靠拢来。这一只最聪明的海豚看了这个情况，知道危险要来啦，赶紧就跟他的同伴发出信号，让大家赶快逃命了。但是他发出信号以后呢，这一群同伴真的是很愚痴哦，光顾着找食物，没有理会这个同伴的警告啊。结果这一只聪明的海豚迫于无奈只好自己一只单独游走了。后来这一群海豚很不幸被这一群杀人鲸给吃掉了，剩下这一只最聪明的海豚呢，在深海里面很孤独的、很寂寞的度过了一生。大概是因为这一只海豚当时发了一个善心，他想挽救自己的同伴，虽然发出的讯号同伴们没有接受，不管如何他总是有这么一个善良的念头，想要帮助他们、救度他们。如果这些海豚听了他的话，那这个善的力量就更大了。总是他有一个善心，所以这一生竟然从海豚脱离出来，变成个人可是他变成人以后呢，还没有改变这些海豚的习气，他整天都感到很孤独、很空虚，他很寂寞，没有人跟他玩结果他整天就去找朋友大吃大喝，搞得体重增加过重了。有这样一个公案这是人类学家经过催眠之后所发现的一个事实的经过，我们就了解了。动物可以变成人，人如果受无量的罪业，就堕落在畜生道。这个转世的过程是不能够忽视的啦，我们必须要很谨慎的来看待这个问题。所以为什么佛教我们不要任意的杀业？他劝告我们众生说，六道众生都是我们的六亲眷属，所以我们不能任意的宰割他、伤害他，然后去吃他。以后因缘成熟的时候，他一定会找你复仇的，就会造成冤冤相报，一世结成冤，就3世报不完。我们不要任意的伤害任何一个有灵性的动物，这是我们应该有谨记在心的，而且随时随地要提醒自己的。就算你自己的口欲你控制不了，但是要注意，不能自己杀，不可以自己杀。第二个就是别人不能为我杀。我去朋友家，他为我杀了一个鸡鸭猪来跟我结缘，供养我，我不能吃。听到人家在杀的时候，动物拼命的哀嚎呼叫在求救这种情况，听到那个声音，你不能吃它。这3种肉你自己杀的，或者别人为你杀的，为你而死的，或者听到声音你也是照样的吃它，你丧失了这个菩提心，你这个大悲种子完全丧失掉，那么你生生世世会多病多灾多难很不好的情况就一而再再而三重复
度的一直发生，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这个道理。原来很多动物是我们人来转世的，我们一定要谨记在心。这个公案报告给大家知道。阿弥陀佛。